再说一次啊，这个甲流它又来了，不要乱买一堆药啊，你就记好2个使用招，一个帮你省钱，一个帮你少受罪。最近是这样哈，不少人都中招了。刚开始的时候呢，嗓子疼，浑身的酸痛，发高烧，后边哈它就是反复的咳嗽，走几步路哈它就转。提醒大家啊，感染甲流以后呢，千万不要去盲目的吃一些感冒药。今年的甲流 H3N2 啊，不是普通的感冒，你乱用药不仅没有效果，还可能会延误我们的病情。今天刀哥啊，就索性分享给你，你爱去哪买去哪买。第一个，盐酸班布特洛口服液，它能调理我们10多种的咳嗽，不管你是甲流感冒后的咳嗽咳痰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导致我们这种久咳干咳、顽固性的咳嗽，咱都可以用。同时呢，它兼具我们支气管扩张和从源头抑制我们炎症的作用，能让我们这个呼吸更加顺畅。第二个，对乙酰氨基酚9块钱一盒，它是我们常用的解热镇痛药，你像我们发烧啊、头疼啊、肌肉酸痛啊，都可以用它的来进行缓解，知道了吧？